一把改造手枪，两个弹夹，六颗子弹，包包里物证齐全，嫌犯百口莫辩，只能乖乖就范。警方当场上铐，将他逮捕归案。当场查获改造手枪一把、子弹六颗等证物，全案调查相关事证后，依违反枪炮弹药盗窃管制条例，移请台中地检署侦办。这名绰号小庄的男子，最近在中部地区向不特定人士兜售枪支。士林分局接获线报，南下逮人，当场人赃俱获。没想到嫌犯辩称是朋友寄放，因为自己小孩刚出生，缺钱花用，才会开价150,000元出售。明日拥枪之众，在中部地区向不特定人兜售贩卖枪支。本局在确认情资来源可靠后，即组成专案小组着手侦办。为了赚奶粉钱，嫌犯竟然铤而走险，除了严加过滤买家身份，还不断更改交易地点，处处小心谨慎，却难逃警方法网。侦讯后，依违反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，移请台中地检署侦办。记者尤祥廷台北采访报道。